with me. The best is yet to be.太过分了吧，啊！这小白脸送的花你就插花瓶里，我这也鲜花啊，啊，扔垃圾桶里，太过分了吧！过分了啊！过分了！朗乾坤，你给我读下流的英文诗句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？你神经病！你，我告诉你，你别以为那小白脸是对你真心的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是还行，等到时候，等你老了，我一直都是，我怎么现在还成了？我一直成了黄脸婆了，那小白脸就给你扔了。我告诉你，别说话，你神经病！你。冬天的离开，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，我想我等我期待，未来却不能理智安排。阴天傍晚，车窗外，未来有一个人在等待，向左向右向前看，还要拐几个弯才来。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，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位置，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开着对拿着爱的号码牌。我往前飞，飞过一片时间海，我们也曾在爱情里受伤害。我看着路梦的入口有点窄，我遇见你是最美丽的意外。总有一天 I love you. 我的谜底会解开。